巴黎中国文化中心为了庆祝中国龙年的到来，特别举办了走进中心过大年的文化活动，让到场的法国民众也充分体验了一把中国年味儿。巴黎中国文化中心在农历龙年春节期间迎来了一年一度的走进中心过大年活动，活动吸引了众多热爱中国传统文化的法国各界人士以及文化中心的学员到场参加。精彩的茶艺表演、民乐演奏、民族舞蹈以及包饺子、写对联、打麻将等一系列丰富有趣的活动，让大家充分感受和体验到了喜庆祥和的中国农历春节文化。每年啊，我们法国的学员们都等着这一天，就是走进中心过大年。活动呢丰富多彩的，我们想呢通过请我们这些学员们哈、到中心来参加活动，来感受中国春节文化啊，分享呢节日的快乐。作为海外欢乐春节活动的形象大使，倪萍女士也来到现场，与大家一起参与了活动。挺新奇的，因为一直在中国过年，我不知道是外国人对中国的年还这么有兴趣。这种我觉得对中国来说，可能推广自己的文化，或者说让更多的人能够比较相对的准确的接受中国文化，这个觉得意义挺大的。凤凰卫视金亮、江欣、何锦思，法国巴黎报道。